个阴冷的人，他们一拌嘴，我就会变成夹心饼干。哎，还没看完呢。易阳，还不休息呢？我这打夜班呀，要不要我帮你值个班呀？啊，当奶奶喊我大名的时候，一定是跟爷爷拌嘴的时候。不看了，睡觉去喽。哎，易阳，外面变天了，你不知道呀？穿这么一点衣服，你还以为你自己是十七八岁小年轻呀？好了，奶奶，我知道了，我穿羽绒服。这就乖了。爷爷，都到饭点了，你还不回家？待会奶奶又出来找你。将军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再来一局。易阳，走回家把菜拿出来喂野猫，反正也没人吃，冷了都可洗了。走。哎，谁说没人吃啊？这不还有我吗？下棋哪有吃饭重要？别听那臭小子的，走走走。哎，你们直接抛出我了。后来，爷爷去世了，奶奶一次都没哭过，可是喊我名字的次数却越来越多。易阳，几点了还不回房间睡觉？易阳，又穿那么少，一会儿冻傻了。我忘了。易阳，再不吃饭，菜都凉了。来了来了。奶奶，奶奶怎么了？你出去那么久还不回家，你再不回来呀，我就不整你了。奶奶，我想你爷爷，你爷爷一定也想我。没有我和他拌嘴，没有我提醒他加衣服，他肯定不习惯。下棋哪有吃饭的？还没看完呢。赶紧出门，别坐着了。要是只没有用。易总，这是目标客户李总的资料。湖南人，不喜饮酒。李总的夫人，我在珠宝拍卖会上见过，品味很高。那我们这次把原定的海鲜餐厅取消，我是让自然林准备的礼盒呢。都准备好了，去吧。嗯。我今年啊，基本上都在外边出差，很久没有吃过这么正宗的湘菜了。哎，李总，那我这方案……方案我看过了，没什么问题。我对贵公司的合作态度呢，也比较满意。只不过，您说，恕我直言啊，您的手段不够狠。阅文启祥，吞并掉其他所有的竞争对手，我要垄断。语气强硬。姿态却放松，这是一个公司的发展立足于产业的成熟体系，赶尽杀绝不太好。一群小鱼小虾挣扎在食物链的最底端，被吃掉是早晚的事，最迟一个月，我不想再看到他们。态度傲慢，眼神却不自觉地看向右方，不够坚定。是的是的。李总，我做事一贯讲究稳扎稳打，些许长流，就好比这水包容万千溪流，方能汇成江川湖海。我想把公司做大做强，让其他对手互相成就，共同发展。细节决定成败，度量决定未来。易总，恭喜你，方案通过了。哎，我刚才说的你不会介意吧？明白李总的用心，合作伙伴品性的确十分重要。您的人品啊，我很认可。那咱们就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点心来了，我让你买点心，你买个星球杯，你说那狼群里还吃这玩意儿？这玩意儿还没吃饱啊！去给王总买份海鲜烩面。你就给我50块钱，我去哪儿弄海鲜烩面？我不管，哪怕今天是你倒贴钱，我也把王总盘下来。快去！海鲜烩面来了。我说你买海鲜面，你买方便面。龙海鲜啊，澳洲大龙虾，
地黄蟹。嗯，朴实无华，我喜欢。去，把红豆拿过来。刘总，你可以去忙别的了。可是这不是我谈下来的吗？你一个新员工谈这么大的单子，你也不看你配不配。行。不是说王总同意签合同的吗？现在又说搞不定了，一个个都跟什么似的。本来王总都答应签了，可他现在突然变卦，说要把他吃服了才肯签。那你摆烂子干什么？都给我去陪王总吃啊！可是这谁都知道王总是最会吃辣的，我们却没人能吃辣呀。对对对，这辣椒我们可吃不了。要不让林夕去吧，毕竟啊这个单子啊也是他谈下来。我行，就你吧。你们这辣椒我可吃不惯。这可是公司的安排，哪有你拒绝的份啊。好，签不下来你就等着滚蛋吧。王总，你看我们这合同，把我吃服了，这一切都好说嘛。哎，这啊，好辣好辣哇。哎呀，小姑娘，你凭什么吃辣呀？这在我们那儿都是小意思，辣椒呀这样吃才够味儿。哎，我也来一个。哎，这么辣，这什么辣椒啊？这么辣？它的学名叫这个。我要千年辣。对，我要千年辣。哎，合作愉快。这小姑娘挺机灵啊。你是哪里人？我江西人。外几年回家次数屈指可数，今年终于赶在年前回了一趟家。放假之前不是都准备好了吗？怎么现在又说少了手续啊？老吴呢？他也回家了。算了算了，我回去一趟。你干嘛去啊？不吃饭呢？不吃了，我要回公司，有急事了。这么急啊？你才回家多久？凳子都没坐热呢。儿子回一趟家也不容易，能见上一面已经够了。儿子，要不吃完饭再走？不吃了，我从来只想着努力工作，让父母过上幸福生活，但我却失去了陪伴他们的时间。你拿他干啥？儿子带回来这么好的酒，他也喝不上，干脆啊，等下次他回来我再开。临近春节，游子归乡，阖家团圆。听众朋友们，你是否已经走在了回家的路上？易阳，要我看还是算了吧。我刚问了，没人愿意回公司。你看你，两年才回一次家，别折腾了。我回公司处理好了，大家都过个好年。那你自己呢？你就不想回家过个好年？你爸妈从来没怪过你不能回家过年，但没有你，他们能过好年？父母的爱无声无息，藏在舍得之间，即使日夜思念，却从不打扰。爸妈。易阳回来了，你回来不走了吧？嗯，不走了，今年过年好好在家陪你们。来吃饭。今天把燕良把这啤酒给开。媳妇，咱们今年接爸妈去城里过年。你这是以往都是麻烦你收尾，这次啊总该轮到我了。我也就少了这几天在家的闲日子，我把我爸妈接到城里过年，还能回公司把手续给办。你小子谢谢。行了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回去看看行李收拾好没。好。你就是我儿子的女朋友，根本就不像我儿子说的那样温柔端庄漂亮可人啊。你也不像他说的那么和蔼可亲，慈眉善目嘛。既然咱们俩都看不上对方，那就把易阳叫过来，你们俩分手吧。行，先陪我去买个菜，回去直接吃散伙饭。你这样削，骨头都被你削没了，一看就不会做饭，难怪你瘦得跟猴似的。你还是看看你的油吧，倒这么多，不知道要养多少膘。易阳加班回不来，你就在这住一晚算了，省得我还要担心你回家打不到车。真没想到
你长得一般，但心也还行，那我就勉为其难的再观察你一段时间。我也没想到呀，你话虽然说的刻薄，但菜烧的倒不错。为了我的胃，我就再和您相处相处吧。哟，一个人吃怎么啦？吵架了？这还哭了呢？我总算看到你女儿的一面了。你来说什么风凉话？你不就是想看我们分手吗？是啊，赶紧分！你吵架就不理我儿子，我哪给他出个这种委屈？有本事啊，现在就和好来气我呀！和好就和好，亲爱的，我刚刚不该那么说你的，我们和好吧。人出人生大气。哎妈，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你那女朋友，真不把我当外人，天天呼唤我来做饭，我又不是他妈。谁让我习惯了你做的饭呀？哼，我只给我儿媳妇做饭。妈，我就是您儿媳啊。领证才叫妈。好的妈，我明天就去领证。你打个不停，把你女朋友联系方法给我。妈，您不会为难她吧？放心吧，年底了，妈给你赶赶进度啊。嫁给你，我会更有钱的。别的我不能，但你会成为最有钱的。好，我愿意。下次也带我们见见你男朋友呗，听说还是个顶级富二代呢。可以啊，刚好他等一下就会来接我。哎哎，你们看，那不是林夕吗？哎，这里可没有公交车哈，你可得抓点紧，不然等下可赶不上地铁了。会有人来接我的。是吗？那我们到时候要等等看，到底谁能来接你。亲爱的，哇，雷克萨斯啊！哎，这个车型我知道啊，起码130多万呢。我说个天啊，也怪冷的，要不然大家和我一起坐我男朋友的车吧？好啊。哎，林夕啊，我说你啊，也别硬撑了。你要是求求我，我还可以把你送到地铁站呢。你还是太善良了，你这座椅可都是真皮的，他要是弄脏了。很难洗的。对啊，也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坐得起这么贵的车。催什么催啊？老板，哎，你是林夕什么人啊？别套近乎，法拉利可坐不下你们这么多。夕阳，啊，怎么？你妈我妈都来了。这是。哟，这不是爱家的限量款包包吗？你眼光不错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嗯。哇，这么大！那当然啦，切，穿金戴银也不嫌土，你果然是个暴发户，上不来。你说谁呀、啊？一个老巫婆！你才是老巫婆！你输了就是输了，谁输了？你说谁是老巫婆的？妈，哎，杨仔，默默，哎姐，你别挤我呀！谁挤你了？要不换个地方吧，别在这儿丢人了。我同意。您二位今天过来是有什么事吗？还不是为了你们的婚事啊！啊！你们俩天天这么忙，到底什么时候领证啊？你们家易阳啊，根本就没这个心。你放屁！我看是你家林默不想嫁。你们家易阳，我根本就看不上。那好啊，解除婚约呀、啊！说什么呢？你个老巫婆！好了好了好了，老巫婆，你暴发户，你个暴发户！哎，好了好了，我们领证。现在就去。哈哈，终于搞定啦！那还不是我演技好？什么？你俩套路我！行行行，公司不跟你吵了，当务之急啊，让他们先领证。好，行，那我今天就做你一天盟友吧。我们嫁妆啊已经准备好了，外加30%人际股份，我们默默可不能没面子。那我们家两座山。妈，这也太多了吧？又跟我比是吧？好，那我们家50%的人际股份。我的公司啊。哟，那我们家5座山，
给摸摸。阿姨，这五座山是什么山呀、啊？五座金顶山。我要怎么报答你啊？站啊！你有三天时间考虑，是还我100万，还是下嫁？这是我的名片。怎么这么晚才来？满道街上堆了。抱歉，抱歉，我马上。剩下这些都是你的。好的，好的。你们两个快来个去前台帮忙吧，都忙不过来了。那就我吧。你就算了吧，林夕，还是你去。对不起，你今天服务的可是岳麓山包厢的客人，小心点，他们可是大客户。好的，好的。老同学，好久不见啊！进来。贵宾们，这是我们的招牌菜——辣椒炒肉。哎，等等，抬起头来，还真是林夕啊！我就说怎么有点眼熟呢。这不巧了，昨天我还在邀请他参加同学聚会，他还说自己没时间。这也没骗你啊。确实没时间，这不在这当服务员的吗？哎，当服务员怎么了？林夕，哎，你坐这边吧，我还有工作。哎呀，喝杯酒能耽误多长时间呀？来来来，我们一起来敬一下我们胡大当初的校花啊！你也配呀？不知道当初喜欢你的男生看到你现在这个落魄样会是什么感受呀？经理，你们这的服务员是怎么回事啊？一进来就在这里蹭酒喝，这酒是他喝得起的吗？又怎么了？实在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他呢只是我这里的洗碗工，今天啊是他第一次做服务员，要不这杯酒我就给各位免单吧，最倒是他赔偿给各位的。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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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的人啊就是上不了台面。是是是，哎，你还站着做什么？还不出去！我的钱呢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想好后给我打电话。喂。你终于给我打电话了。